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王俊凯。早餐吃的是中式的早餐，是在野孩子的剧组和大家一块儿过的，收到了生日蛋糕，然后还有一些小小的礼物。2023年就是继续努力，去观望机场，然后呢去感受这个城市，还是非常激动非常兴奋的，因为是第一次来巴黎。那当然是 Christian Louboutin 路伯廷红底鞋的红色，那得是我自己那首歌叫做 Beautiful， 那当然是 CL 的红底鞋。日落日出都挺美的，都挺喜欢的。首先就是顺利完成工作嘛，然后呢也希望在一些空余时间呢去夜跑一下或者 City Walk 一下，这个大家就得去多多关注 CL 的秀了。当然邀请函可以给大家看一看，是长这个样子。今天穿的是一个玩味复古配色的一个潮鞋，然后后排呢有石油铆钉，侧面呢也有 CL 的 logo， 是一个个性化十足的一双鞋。听说这次 CL 也很多新品，而且现场是非常震撼的演出，所以非常期待。走吧，现在带大家去看看秀场。